出路。OK， 来 checking for Joy-Con。connect 先 ，connect 了这个出先。然后这个 screen 要放这里。它是耶，钓鱼。在那边。哎，你要拉这个拉起来，这个拉出来，这个。拉出来。来，你先往后来。耶，下去了那个钩，你看那个钩，我们等那个鱼哦来咬那个钩，等鱼来咬那个钩，你不可以动的。鱼上钩啦！哟，看鱼拉一下，哇 ，mackerel 47 cm，mackerel 是 saba fish。鬼鱼，有鬼鱼会来吃吗 ？Stingray。喂，有鱼上钩了！转，快！哎呀，你转，快点，不然那个鱼会跑掉的。转，拉！哇，70 cm Red Sea Bream。哦哦，怎么跑出来了 ，baby？没有在玩了。你要这样子拿，你这个手要这样拿。下去。这边很多鱼。等啊。知道啦。转，嘿！哇 ，mackerel 46 cm。哇，还有点看重量。5.6kg，所以你抓到5.6kg了，放心。等鱼上钩，也是有肥肥美美的鱼。这，快点，它要跑掉了，还有一个，哇，耶！又是 mackerel。可以钓一个上来吗？我们等上，你们再深一点。我们去深一点的地方。哇，有珊瑚，哇，这边有 swordfish，哇，那边还有那种沉下去的船。你看 swordfish 会不会来吃？喂，这是什么鱼 ？Sea bass？是不是 sea bass？是啊。哎呦，它跑掉了！哦，跑掉了，怎么办？再来。哎呀，断掉了！哦，为什么会断掉？它太重了是吗？太久了，还有。我们再钓，还有什么鱼？哎呀，断掉了！baby 你太大声了，你吓到那个鱼啊！你不要这样大声 ，OK？我还要瞄准，你要。你瞄准。
那你跟妈咪一起掉。你站过来一点，你再熬掉那个。这有一个大头鱼，不要你走开。这是 macaroni。哇 macaroni。有钓到鱼吗，BB？什么鱼？2.7。大鱼还是小鱼？